支付宝到账100万元。又到了开箱环节，接下来这几期我们都做的是耳机。首先，今天我们到的是一个雷蛇的梭鱼 X， 梭鱼叉，这个包装还是挺好看的。话不多说，直接开箱。它这个风还是挺好拆的，不麻烦，很轻松，很喜欢，很符合我这个风格。简简单单拆一下就好了。我们来打开看一下这个抽拉的设计，应该是吧？是不是抽拉的？是平推，然后这个里面是抽拉的。又来了，又不聪明了。哎呀，这里忽略不计啊！这么难搞，这么近，果然是第一次。OK， 这原装的盒子上面又是一堆英文，同样的道理，看看就好，看看就好。它是一个4合1的这个多功能无线耳机，游戏耳机。放旁边，我们看看里面。厚厚的一本说明书，是多国语言的，这个放一边。耳机的本体大概看一下，摸上去手感还是挺好的，磨砂材质，然后侧边有雷蛇的标，但应该是没有灯的。可以支持90度的平转，可以对，还有一包吃的，不知道要送那个吃的干什么。再次拆开一个小包装，2个小包装，3个小包装，4个包装。好了，估计是筷子、勺子、水晶。为了吃这个东西，配这么多东西也还是可以的。这个吃东西方面，看样子也是不好吃的样子。我们现在打开这个，摸一下，应该是条数据线。C 口的数据线。再来拆一下这个。C 口接收器，放旁边。一个延长线，接收器的延长线。这个是耳机连接线3.5毫米的，这个线就是当你耳机没电的时候也可以用。这个也不用说了，一定是麦克风。是我的麦克风。喂，大家好。这个麦克风
大家看一下啊，不是一个纯圆的，下面有一个平口，这样方便你这个插进去的时候对准位置，这样不会插偏了。这个没配音啊，我直接给它嘎哒一声就好了。然后这边这个是麦克风的静音和开启，然后这边是音量大小，我们来调一下。打碟，这边是耳机的开关，这个是耳机线，这边是充电。功能都集中在左耳道。有雷蛇，做工还可以，还行，比我原来用的那个耳机好很多。我原来用的那个，算是性价比极高，但是一期都没有做过那个视频。等这几个做完之后做那个视频，真正让你们对比一下这个其中的音质。然后这个里面的钢梁，我看这个金属表面不是很光滑，有一丝是氧化的这种迹象。不是拉丝，应该就是这种材质。毕竟这个价格也不是很高，3500里面也是性价比相当高的。但是音效我没试过，先开箱这样给大家先看一下。里面有哪些东西？说明书、耳机、麦克风2根，一根是数据线，一根是这个是延长线，这个是充电线，3.5的耳机线，还有一个接收器，就这么多东西。